不知道我顾七少能否知道毒丫头的闺名呢？我姓韩，名云溪，你叫我云溪就好了。蒹葭苍苍，白露为霜，所谓伊人，在水一方。七少，咱们在天宁不能够暴露行踪，与他过度牵扯只会害了他。想和你闹，想拥你入我怀抱。你该不会是喜欢我吧？我很喜欢你啊，不可以吗？当然不可以啦，我可是有夫之妇。顾七少啊，顾七少，到底在释放些什么？人比花娇，花无色，花在人前亦黯然。是不是因为我在你生命中晚来了一步啊？喜欢我的女孩多的是，但是我喜欢的女孩呢，只有一个。谁啊？你呀。今儿我们就喝酒。我没喝醉。七少，对不起，我不能接受你的心意。如果有一天我真的遇到了爱我的，我也爱的那个人，那个时候啊，我就不理你了。如果真有那天的话，我一定真心实意祝福你爱的那个人，因为他是几辈子修来的福分，得到你这样的好人。云溪，我再好，等来的不是你，又有何意义？